漠寒无辜辱没，此生我何其有幸与你相爱相知，但我们又何其不幸生于今日之中国，为国远身不恤，我九死而不悔。你要抛下我独自赴死吗？毒气弹已经启动，我不能置北州的百姓于不顾，活下来的人才是最痛苦的。但我的清欢不是寻常女子，你一定能承受住的。此身已许过，难再许情，我欠你一生相守，来生必偿，许你执手天涯，护你一世韶华。